1943年5月，英美华盛顿会议决定于1944年5月在欧洲大陆实施登陆，开辟第二战场。根据历次登陆作战的经验教训，符合登陆地点有3个：康坦丁半岛、加莱和诺曼底。康坦丁半岛地形狭窄，不便于展开大部队，最先被否决。加莱和诺曼底各有利弊。加莱的优点是距英国最近，仅33公里，而且靠近德国本土。缺点是德军在此防御力量最强，守军是精锐部队，工事完备坚固，并且附近没有大港口，也缺乏内陆交通线，不利于登陆后向纵深发展。诺曼底虽然距离英国较远，但优点一是德军防御较弱，二是地形开阔，可同时展开30个师。三是距法国北部最大港口瑟堡仅80公里。几经权衡比较，最终选择了诺曼底，代号为霸王行动。由于种种问题，最终登陆诺曼底的时间定在了1944年6月5日。盟军最高司令部还采取了一系列迷惑德军的措施，其蒙骗计划的代号为坚毅，如在紧靠法国北部的多佛尔地区进行军事演习和假集结，发出大量电讯，故意让美军名将巴顿在英国肯特郡惹人注目的地方抛头露面，以使德军统帅部误以为盟军渡海作战的司令部和军队集结在多佛尔地区。此外，盟军还利用两面间谍和中立国家的电台提供和散布大量假情报等等。这些措施使伦斯德和隆美尔对盟军将在加莱海峡沿岸登陆信以为真，但由于隆美尔多年的战争经验，还是让他十分谨慎。隆美尔元帅站在沙滩上，用坚定的口吻向旁边的指挥官说，盟军如果在这里登陆，相信登陆的当天对敌我而言都将是最长的一日，要想打击盟军，就一定不能让他们有机会立足滩头，因此必须尽快在此设防。指挥官向他反映部队这些日子以来不断的施工设防，士兵们都已经疲劳不堪，但隆美尔元帅却让他在战死和疲劳二者间选一。诺曼底登陆前夕，德军第15集团军反间谍处，他们截获了一个情报，内容为诗人威尔伦·丘哥的第一节，这是专属战争的暗号。反间谍处处长梅耶中校沉思了一会儿，如果截听到本是第二节时，那就表示盟军入军会在24小时内发动。德军西线陆军总司令伦德史泰特却不相信盟军会在恶劣的天气下行动，仅靠一些诗句，没有任何进攻信息和时间的间接证据，这样不充分的理由如何说服他发布戒备的命令？恶劣的天气使所有的盟军都困在了雨水里，等待是一种煎熬，他们宁愿现在就去战斗，也不愿意在这里待上一分钟。美军第82空降师第505团第二营，他们接到通知，计划有变，所有部队都要参与地面作战部署。美军第29步兵师副师长诺尔也已经感到厌烦，4000艘军舰在等待，11000架飞机也在等待，18000名伞兵和数不清的滑翔机都在等待着。其实大家都在焦急地等待着上级的命令。一个空降兵在任务开始前跟战友赌博，赢了2500美元。二战时的2500美元那算是巨款，那会儿美国人平均月薪也就是40-50美元，空降兵算是高工资，也才100多美元。他高兴得不行，抱着一堆钱回到自己的床位准备数钱。读了一封信后，他突然想起来，上次他也赢了钱，结果第二天跳伞就把腿摔断了，这兆头不好，明天就要上战场了，赢那么多钱还不得没命啊。然后他又赶紧把钱抱回去准备输光。大卫是英国皇家空军战斗机飞行员，空军中尉，参加过不列颠战役，他服役的中队经过战争的洗礼，1940年那一波的老兵只剩下大卫自己了。大卫觉得他们那批人越来越少，为此感到忧伤和担忧。美国第82空降师这边讨论着当前的地理形势，法国圣美尔镇所在的公路是德军唯一可以用来打击盟军北部的公路，因此一定要拿下这个重镇，但这里由德军重兵把守，就连背后的沼泽地也引水淹没了，只剩下小镇与沼泽地中间的位置可以空降。如果出了差错而提前着陆，降落在沼泽地就会陷入困境，如果飞过头就会面对小镇的火力。而此时的天气也逐渐有了好转，沙漠之湖隆美尔元帅放心大胆地回家乡庆贺妻子的生日，临走时还特意买了一双精美的女鞋，丝毫没有大战在即的紧张气氛。在最高指挥官的示范带动下，驻防诺曼底地区的德国第7集团军官兵也纷纷休假外出，留下的也大都放松了警惕。德国西部集团军的某位将军去参加军旗推演，他在德军军旗推演中从未输过，而这次他是扮演艾森豪威尔，而且他拟定的计划就是从诺曼底在恶劣天气中出其不意的登陆。但他认为艾森豪威尔是个谨慎的人，在此前战役中从不冒险，因此不可能采用这种方案。艾森豪威尔召开了高层会议，气象官说在接下来的一天里会有短暂的好天气。艾森豪威尔也知道如果这次再不实施行动，只能再推迟，等待理想的气候条件，但是所有的部队已经等得太久，安全隐患也会越来越多，
一向谨慎行事的艾森豪威尔依然呢向各处下达了登陆诺曼底的命令。他们等待已久的日子终于来了，他们整装待发，长官向士兵们做最后安排。消息放出后，各国电台也立刻有了相应的暗号，那些地下组织自然听得懂这些暗语，个个都兴奋紧张起来。此刻德军的长官们听到这个消息之后，还在开心地打着牌，只是让第十五军全面戒备。9:30，盟军正式出发，将近有300万人投入这场有史以来世界上最大的一次海上登陆作战。6月6日0:11，英国第六空降师滑翔机突击队霍华德少校一直在脑海中回荡着上级的话：奥恩河桥是诺曼底最重要的军事通道，他们必须在德军炸掉这座桥之前拿下它，然后坚守到援军到来。等待牵引机脱钩之后，滑翔机也算安全着陆。他们的到来让德军惊慌失措，最终不到15分钟就被盟军拿下了这座桥，还顺便拆掉了德军安放的炸弹。德军很多军官离开前线去附近城市过夜，对于军纪严明的德军来说，主要是认为在如此恶劣的天气，无论是飞机或是舰船都很难发起进攻，而盟军突击部队的几十万人确实已经在船上等待了几天，此前已经因为天气推迟过一次进攻时间了，但这次出现了短暂的可以发起进攻的天气，不然或许仍旧会继续推迟。凌晨1:07，美军到达法国卡昂上空，地面的德军开始向天空炮轰。跳伞部队首先让那些特制的假人开始跳伞，只要碰到地面就会爆炸，以便让德军错误判断敌情。德军甚至还向上级请求增援。在另一边，志愿的德军士兵上了火车，当地的一些地下组织已经在轨道旁边安放了炸药。法国地下游击队美女战士为了炸毁敌军的运输士兵和武器的列车，巧妙引开守桥的德国士兵，最后抱着士兵跳入水中，幸好他还活了下来。等到火车到达的时候，引爆炸药阻止了德军的支援。盟军射击的橡胶士兵空投到敌人后方，落地后会自动爆炸发出射击声，本意是迷惑敌人，但却因此让德军起疑。既然有这样的迷惑动作，必然是要掩盖真实的企图。军官们尝试联络西线统帅部，但主干线似乎被切断了。101空降师的埃弗连错误降落在敌军居住的镇子，某位士兵降落伞刚好挂在教堂钟楼旁边，整整几个小时，他目睹战友几乎是被屠杀，自己耳朵也被钟声震聋。空投的伞兵在清晨暗淡的光线中，跟德军巡逻队隔着矮墙擦肩而过。当最后一位盟军士兵发现后，那对德国人却早已走远。盟军空降师每个人发了个玩具，可以发出咔嗒声，约定发出一声要以两声回应。某个盟军士兵听到两声咔嗒，以为是自己人就站了出来，却被德军击杀。原来步枪换子弹也是咔嗒两声。罗斯福的儿子担任盟军抢滩部队的副师长，因为自己的特殊身份被安排在后方，只好写正式报告要求上战场，并且向自己的上司隐瞒了风湿病痛的情况，进门前把拐杖留在门口的栏杆上。恐怕没有比不能上战场的将军更悲哀的事情了。盟军101空降师的上校跳伞扭伤脚，让军医勒紧鞋带拄着拐杖前进。他们距离预定的降落地点偏离了10几公里，后来征用了83空降师运送武器的平板车，坐在车上指挥对德军小镇的进攻，扼守住了主要的交通要道。西线集团军司令让部下致电统帅部，要求出动重装甲部队前往海滩，但却因为希特勒吃了安眠药而没人敢叫醒他做决策。而当希特勒醒来后暴怒发脾气，没人敢提这件事。部下建议司令直接电话希特勒，但因为司令看不起这个曾经的下士，拒绝了这种建议。德国海岸防卫部队的军官收到了盟军即将进攻的消息，带着狼狗去海边堡垒巡逻，但是观察了一夜都没有看到。最后要离开的时候发现狗不见了，决定最后看一眼的时候，海面上突然出现了数以千计的战舰。他向长官报道，但长官却一点也不恐慌，可能是开玩笑的吧，不可能有几千艘舰船同时出现。诺曼底海岸边的法国居民每天打开窗户看着德国士兵向海边堡垒送咖啡，当他终于看到盟军反攻的舰船后，尽管炮火随时会把他的房屋炸毁，他也可能随时在炮火中死去，但仍然癫狂般的从床底下拿出法国旗帜忘情挥舞。凌晨6:32，盟军开始进攻奥马哈海滩，这是诺曼底登陆战最难忘的海滩。德军已经在防御攻势前架起火炮等待盟军的到来，一场惨烈的战斗已不可避免。盟军在奥马哈滩头遭受了巨大的损失，仅阵亡者就达2500人，因此又称血腥奥马哈。电影《拯救大兵瑞恩》中开始那一段经典的战争场面就取材自奥马哈海滩。凌晨6:44，盟军登陆犹他海滩。在所有登陆作战中，犹他海滩登陆
是伤亡人数最少的一场战役。23000名官兵中，仅有197名伤亡人员。为了躲避盟军空袭，德军将空军中队分散到各个机场疏散，结果导致需要几天空军才能集中发挥作用。其中最优秀的航空员带着自己的僚机，只有2架飞机，扫射海滩上的盟军士兵。但可惜杯水车薪，完全无法改变战局了。凌晨6:53，盟军登陆保健海滩。当天登陆的29000名英军中，伤亡人数仅有630人。在夺取这个海滩的英国将军带着自己的哈巴狗，而且抱怨炮火让自己的宠物狗忧郁了。当通讯兵希望用他的手持通讯设备通报情况时，却被他蛮横地拒绝了。无奈之下，通讯兵只好放出备用的信鸽，结果信鸽却飞向了德军方向。而德军西线 B 级的女总司令隆美尔这时还在和妻子卿卿我我，这时他接到了电话，这才知道诺曼底已经被突袭登陆，顿时目瞪口呆。清晨7:11，霍克甲据点，盟军的几百名士兵苦练几个月攀登悬崖，为了就是从悬崖突破德军的炮兵阵地，避免这个悬崖上的大炮对海滩登陆产生威胁。在牺牲无数士兵之后，终于攀爬上了悬崖，却发现那些大炮根本还没有安装。盟军滑翔机特种部队在岸边降落，抢占桥梁，支援他们的是吹着爱尔兰长笛的部队，而且他们真的在战场上吹笛子发起进攻。当时真心觉得有啼笑皆非的感觉。进攻敌人据守的堡垒时，在重机枪和大炮射击下，法国自由军部队损失惨重，退守到一栋大楼里等待指挥官去找坦克支援。这时候走来一群淡定的法国修女，开始给士兵们医疗护理。一个美军空降士兵一天都没有开一枪，只是在战场上迷路了，碰到了一个英国军官受了重伤。而不远处是一名被他击毙的德军士兵，一个人死了，一个人受伤了，一个人迷路了。就在无数个这样的人物和事件中，最长的一天过去了，盟军成功地登陆了诺曼底，也使第二次世界大战的战略态势发生了根本性的变化。最长的一日是由美国20世纪福斯电影公司出品的战争片，该片于1962年9月25日在法国首映。影片的拍摄投入为1000万美元，成为辛德勒名单之前最昂贵的黑白片。本次的资源是以彩色为主，是 CCTV 修复版本。最长的一天以英国人、美国人、法国人和德国人不同的视角，展现了诺曼底登陆时盟军对盘踞欧洲的纳粹发起进攻的情形。不但大事件叙述平实逼真，而且从将军到士兵一系列人物也刻画得栩栩如生，由此被认为是以传统手法正面表现二战的盖棺之作。影片也让观众认识到战争不是简单的武力征服，不是侥幸的死亡游戏，而是残酷无比的智与勇的搏斗。在片中扮演约翰霍华德少校的理查德托德确实参加了诺曼底登陆，当时他是英军第6空降师第5伞兵旅第7营的上尉，他的部队参加了诺曼底登陆的增援行动。而且幸运的是，托德没有登上最初指定的飞机，而是上了另一架飞机，结果原来的那架飞机被击落，机上人员全部遇难。美国、英国和法国为协助影片拍摄，共动用了23000名军人。当时法国虽然正在致力于阿尔及利亚战争，但还是派出了1000名突击队员。好了，今天的电影就说到这里，谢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期再见。